晚上灯一打开，房间突然亮起来，我心里忍不住想这道光从哪里来。墙上插座不会笑，电线也不会说话，可是阴暗开关，世界就醒来了。风在转，水在泡，太阳照在屋顶上，他们不是在玩耍，是在把力量收藏。力量变成电，沿着线往前冲，从远方的地方一路跑到我手中。电从哪里来？不是突然跑出来，是力量被做好准备，再送到这里来。电从哪里来？一路旅行不偷懒，经过电线和城市，亮起我们的每一天。发电送电用电，一步一步不会乱，不是魔法，是人和自然一起合作完成。电从哪里来？现在我终于明白，也是珍惜这个世界的能量。